while you and me repeat this bittersweet heat is suffocating. I'm waiting and always hesitating. 当你的小奶狗突然变成大灰狼。Yeah, yeah, yeah, yeah. Em đêm nay ngon và căng cực. Ăn một sang chảnh cùng đi ăn một. 有对象的千万别刷到这个视频。嗯、小平儿，这八四消毒液有什么用啊？消毒。哪里要消毒？我帮你。我前阵子在笔记上看到一句话，说千万别亲男朋友的嘴，他可能吻过情人的脚。我情人的脚。行。你进来吧。我操。护着男朋友的正确方式。不好意思，不好意思，我们来晚了。给你介绍一下，这是我男朋友林夕。听好一点说，你们是关系很好的同学，云浩。好久不见，你最近过得怎么样？来，给我倒杯水。我最近过得还不错，你呢？我们当年那些同学呀。哎，快帮我拿张纸。再跟你说一遍，我男朋友叫林夕，不叫哎。我们要不要玩个游戏测试一下我哥？什么游戏啊？然后你就知道了。还我！我们分手吧！还我！还给我！看看我哥什么反应！赶紧撤回啊！哎，我哥来云了。西西，把手机还给你嫂子，不准胡闹。我哥他为什么知道是我呀？因为他知道我永远都不会跟他说这句话。千万不要惹来大姨妈的女生。林夕，为什么没有热水啊？我要喝热水。烧水壶开关开了吗？烧了半天，它还是凉的。那你开关开了吗？是不是被你弄坏了？它昨天还是好好的。那个开关，刚刚在一起的时候，天天都让我喝热水，现在好了，直接就没有热水了。不是，你去看看。你知不知道天气变凉了？我要是喝了冷水，我肚子吃坏了怎么办？你知不知道女孩子身体上？我就是想告诉你，我是不是对我不耐烦？没有没有，最爱混淆是非。No God, please no！ 当我和男朋友吃饭遇到绿茶，面对他好一点吧。哟，林总，好久不见，这是你女朋友啊？怎么看着比你年纪都大？啊？我不是你朋友。好、啊。我是他妈。阿姨，阿姨可真是年轻漂亮，我都。当男朋友遇到新情敌时，快一点吃这个。别住，多吃点，切点，快点吃。谢谢。少给我们去前面看看。哎，好呀好呀。弟弟，走，好久没一起逛街了。别别别，这是不好吧？怎么突然变这么冷啊？我的外套给你。抱着他呼吸呢。好啊，我们拍个照发比心吧。哎，穿上。跟你今天怎么这么关心我？天气凉了，多穿点啊。小冰儿，早点睡。我今晚要跟主主睡。不可能，绝对不可能。小冰儿，我去洗澡了。嗯，好。你干嘛？两个人一起洗比较省水。你确定吗？拥有了女朋友就等于拥有了整个动物园。小猫，小闪光，考拉，我只是去倒杯水。我想输呀。哈士奇，你今天只能穿小双了，陪我逛街呢。小儿，别闹。猪猪，别急，都是你的。海报，小平儿，给。干嘛？谢谢你让我看了场海报表演。母老虎。接下来出去玩几天，在家好好照顾自己啊。知道了，注意安全。你在想我呢。好。工作了一天，也没吃饭，吃个泡面吧，快加个脏饼。这个小屁孩。今天的晚餐给你做了最爱吃的虾，早上记得喝杯牛奶，要多吃水果补充维生素哦。明后天的饭菜热一下就可以吃了，工作再忙也要照顾好自己。林夕，吃饭了吗？
想你了。拜托，请和我去灯会吧。也敢找一敢当，我唱。